一身西装笔挺，从总经理高吉彦手中接过18号球衣。上个赛季效力日本二级联盟的中锋林志伟正式返台打球，成为 Plus A 高雄钢铁人的生力军。谈到去年一整年独自在异地打拼，林志伟可是获益良多。我觉得不止篮球生涯了，我觉得人生中有机会可以到国外去看看，对我来说都会有一些帮助了。那我觉得到那边之后一切都很新鲜了，就是因为你到一个新的地方，就是每天都在摸索，然后当然会有一些不适应的地方，但就是变成说你在那边不像在台湾，就是大家可能把你照顾得很好啊，那你就要自己想办法。我觉得这个过程中就可以透过这些来学习一些不一样的东西，这样。在日本职篮闯荡一番，不仅人生阅历丰富许多，篮球资历也增添了旅外光环，让球迷更加期待林志伟新赛季的表现。而这份期待当然是压力，也是助力。我觉得如果有这个框架在的话，可能让我有一点压力，然后我觉得这也是好事，就是因为可以变相的鞭策我成长。那我觉得就尽力去做好自己。除了迎来林志伟增添禁区战力之外，钢铁人也签下了上个赛季在 SBL 九泰科技的前锋林柏豪。生涯第二年有所成长，季末却遭遇九泰解散的震撼弹，幸好能够转战钢铁人，挑战更高层级的舞台。他就蛮错愕的，然后因为刚好那时候又多签一年了嘛，所以就不知道要怎么办。对，然后刚好就是钢铁人跟一些球队都有来问，然后就决定加入钢铁人这样。林柏豪休赛季积极重训，加强身体素质，同时也期待能够跟吕正如、周一翔两位学长好好学习。球团也对他寄予厚望，希望他能跟林志伟一起帮助钢铁人打出佳绩。 YTV 台采访报道。